泽泽他等一下会跟史莱姆共浴，等级999的史莱姆，超重的啦！大家好，我们是皇室兄弟，我是伟伟。今天我们来做超大的史莱姆。那准备的材料有一个大桶子水、红沙、另一杯水、颜料、白胶。那我们准备开始吧。小帮手来了，你好，我是泽泽，舍利奶超人。然后呢，吃掉，挤进去啊。泽泽他等一下会跟史莱姆共浴，真辛苦，好恶心啊！那我现在先来调红沙水，超疗愈哦，好像从鲜奶的可以吃的那种感觉。其实一包很多那一包是3公斤，我们买了2包。恰恰。幼稚园的时候跟国小是最常用到白胶了。我以前都会把白胶就是倒在老师身上吗？搞型啊！白胶你们有没有涂在手背上面，等它干？我脱皮了，超好玩。红沙。哦，开第2包了。刚刚在书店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这么大的白胶谁会买？不然我们会买，还真的有人买。我还问店员说有没有2包，那脑袋一想说，谁不丑，再买第2个。然后我们要加一点水，你要用你的手下去拉，伸出你的手下去，这感觉好棒哦！什么感觉？有一种难以言喻的舒服啊！如果手要凝固了，凝固，很不错的感觉啊！比男人更了解男人。面膜，你游泳就敷啊。然后我们要来不用伤害哦。加颜料了，觉得 OK 吗？这个柔软度。说真的，我这辈子还没摸过史莱姆，还不赖啊。客观你还满意吗？我满。你知道其实搅拌6公斤的东西很沉的。上次剥开椰子，这应该难不倒你。有种猥亵感。加了，来啦，压力哦。是不是还要再多啊？因为我们白胶的量很多，这样是不是很浅？没有眼睛吗？你觉得它像史莱姆吗？好啦，这就是史莱姆啦。好啦，完成了。你就跟这一锅白胶洗澡，人生达成不同的成就。手抓一堆白胶，不知道在干嘛。你这样有点，你可以不要就是在那边搓揉，然后发出奇怪的声音吗？你知道很累吗？啊，加入红沙水咯。有这样，有种。啊，我以为是变开始凝固了。有啊，我感觉得出来有很恶心的感觉。刚刚抓起来很柔顺，现在抓起来有这种有史莱姆感了吗？有啊，我打爆你们了！做史莱姆还可以兼顾手部运动呢。这是工具人吗？撩妹小技巧。所以今天我要追人，我就一直不断的在他面前拉这个东西，他就感受到我的诚意了。爱情小教室呢？一个人脚其实很累，应该叫朋友来穿我的衣服，然后头卡掉，这样子是正常。然后没人发现换人的。我们奋斗多久？1个小时多，终于有点样子了。等级999的史莱姆，超沉重。它不会粘在锅子上的。锅子。所以搅拌是做史莱姆最费工的地方。2 hours later， 恭喜你达成成就。我们从7点弄到10点，3小时。因为材太多了，它混合的时间非常的长。你要看有多大颗吗？超大，我们等下是2公斤。你看，超巨大史莱姆。下面还有啊，还没有完全拉起来。一个人拿不起来哎。感觉太好了。我们要把它倒在桌上啊。超重的啦！好贵哎！哇，这上面扎怎么办？啊，超大一只，超多的！天啊，我觉得我可以玩它玩一辈子。有没有摔猪肉？形象。我这毛毛傻了，你现在粘到木头，量重量。哇，真的像猪肉！9.6，对啊，我就跟你说9.6公斤的史莱姆，这好像我的里程碑哦！9.6公斤的史莱姆我们做出了史莱姆王好累啊！可是它真的很有趣，怎么会有那么神奇的东西？对啊，就来共浴吧，谁辛苦了？哟西，我做到手全部皱掉了，有没有看到？以后还是看别人做好了。史莱姆 boss， 来了！